我只想证明自己。现在这个社会没钱谁能看得起你，生活中的压力它被我化作动力，换了好几年我仍然没有半点出息，感情上的失意它被我看作激励，山盟海誓的爱情它算个什么东西，不想再失去我继续努力，可是我得到的还是团王的一败涂地。我再一次的激情和再一次的努力，再一次的我换来的又是迎头痛击，当我往前追的时候我会把脉抓得更紧痛，不得满足了还要继续装傻，我的梦只是一个简单的想法，一些不敢做的事和很多不能说的话，一些很多人都以为是成功的代价。